OK，我就先借用你们的课本先，借用你们课本的这个表，我们再次来解说那个摩丹哈巴登度啊，那个表在那里啊，这个表，你们课本的这个数据比较多哦，第128面呢，你们的课本第128面。我们来尝试从这边去分析，你看哦，最大的是谁？最大的就是4200，就是 IU 咯。所以 IU 的能够容纳热能的能力是很高的。最小呢，可能是最小，可能是这个 Plumber 1300不了。OK，这个大或者是小是代表什么呢？如果我要把这个4200呢？写成一个话，4200，我们可以写成这样：4200 joule per 1 kg dot one Celsius。这个4200的意思哦，就是给 1 kg，如果要增长1度，它就会需要吸收4200 joule。的等那个哈巴，它要减少，它要降低1度的话呢，它也要释放掉4200 joule 的等那个，所以这个1度哦，不管它是上升或者是下降它的温度哦，如果是上升都是，你就当做它是吸收哦，如果是下降1度呢，你就当做它是释放哦。我常常把它写成哈巴贝巴斯。这是被释放的咯，Q 十二，这个是被吸纳的热能咯。然后比如说我拿多一个，我们拿 Plumber 来讲，这个是代表130 joule 和 1 kg 乘 1 Celsius。你看 Plumber 嘛，它要增长一度啊，它只需要得到130 joule 的等能量就够了，它就可以上一度了。或者它要冷却下来，它要冷一度呢？它要冷却一度的话呢？它要升住干一度的话呢？它也只需要放掉130 joule 就可以了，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意思咯。所以是还有就是上个星期我有谈到哦，你增长或者是下降1 Celsius 是不相马安的安。增长或者是下降一 Kelvin，你们也不要误会啊，大家不要误会，我并没有说，我并不是说一 Celsius 等于一 Kelvin 啊，这是错的哈、啊。我并不是我的意思，并不是说一 Celsius 等于一 Kelvin，我的意思是说，perubahan satu Celsius 将会等于 perubahan satu Kelvin。哦，所以这个 Kelvin 是没有一个圈在上面的，你要懂得分辨哦。这个是 perubahan，我写的这一句啊，perubahan satu Celsius 将会等于 perubahan satu Kelvin。不管你是增长一 Celsius 的同时呢，你就是在增长一 Kelvin；你在下降一 Celsius 的同时呢，你就是在下降一 Kelvin。但是这句话就错，哦，这句话就错，因为哦。在后面比较后面一点，你就会学到 Kelvin 的单位了。不是吗？那个 Ugum gas 那边，你就会学到 Kelvin，零的 Celsius 等于273 Kelvin 啊，你就会看到它的差别咯。接下来我尝试做，我们上个星期也有学到这个 formula Q 等于。MC propane data，来，所以这个 propane data 是温度的差别，疏忽的差别，这个是等那个 Q 是等那个哈巴，M 是机芯那个东西的机芯，C 是它摩丹哈巴登度，以及 propane 疏忽样的阿拉米呢。如果是一个东西，它在增长它的疏忽，或者是在下降它的疏忽，这个容易。计算，因为它是一个东西，但是如果有两个东西呢，
问题就比较难哦，好像这个第上一次的交代的功课啊，第五面第13题，它是牵涉到两个东西的两个 object，所以今天我们尝试用比较一些时间来研究关于这个两个东西的，那个格式也蛮难得嘛，通常两个东西会问哦，是当它达到格式英邦安德么的时候，所以我觉得这个上面哦，soalan tiga empat lima soalan enam 这些是属于比较容易的，因为它牵涉到是一样东西不了，它牵涉到多数是一样东西不了，所以你用 Q 等于 MCD，但是基本上是可以算得到了的，然后这个 John Doe 所 n Diga John Doe 所 n 也是属于比较容易的。我今天要特别拿这个 John Doe 所 n Lima 跟所 n 那来跟大家做解释。应该 SPM 应该不会出到这样难啊，OK，这个是比较难的问题，第五题跟第六题，所以我特别把它 copy 去一个空间，OK。所以这个，因为我需要一些空位嘛，OK，所以这个是你们的 Nota 第六面的第五题转动啊，所以我们来看，Sekeping plumbum berjisim 1.5 kg pada suhu 90 darjah Celsius dimasukkan ke dalam satu bekas yang berisi 2 kg air pada suhu awal 30 darjah Celsius. Anggapkan bekas tidak menyerap sebarang haba dan tiada haba dihilangkan. Hitungkan suhu akhir air. Diberi muatan haba tentu pelampung. Diberi muatan haba tentu air. Oh, 这边有给一个暗示咯。它必须是这种问题哦，必须是，因为它已经达到疏忽 I hear 了嘛。它要我们找的是，你看看它问题是什么？它问题是 hitung kan suhu akhir。还记得吗？你在 beri tarifan bagi keseimbangan keseimbangan terma 的时候呢，其中一个条件就是 suhu mencapai suhu yang sama。其中一个条件就是 keseimbangan terma 的其中一个条件就是 mencapai suhu yang sama。第二个条件就是kadar pengaliran haba adalah sama，一来一往是一样的，所以 kadar pengaliran haba bersih adalah sifat。我们采用这个关键哦，就是它会达到一样的舒服，所以舒服 akhir yang sama，它要我们找舒服 akhir itu，我们就当做这一题啊，它已经达到 keseimbangan terma 了，通常都是要 anggap 已经在 by keseimbangan terma 的。OK，然后你看到这个题目，它是有两个东西，一个是 plumbum，起初是90度，一个是水，起初是30度。然后我们通常是当做理想化的，理想化就是说没有热能被消耗掉，或者是稀烂掉，或者是它的吸收是完美的，一个负责释放热能，一个负责吸收热能。所以他们两者一出一个释放，一个吸收，他们是完美的结合。OK，好，当我们要解答这种问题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把它分清楚你的资料，你的资料要分得清楚正确，不然的话你就会用错资料。所以现在我们有这个 plumbum，我们有 air。Plumbum 的 GC 嘛，比如说我们写 P 啊，等于 1.5 kg，然后 air 的 GC，m air 等于2 kg，接下来疏忽 awang 啊，比如说我们放 theta e 啊，等于是90度，这个是可能 theta 2啊，等于
本来它是三十度，水的本来水壶是三十度，接下来就是，我们还需要什么？我们要如果我们要利用 Q 等于 mc theta 呢，我们就还欠缺什么资料呢？我们还欠缺 c 吗？嘿，c 比如说它有给我们 c，兰博的 c 是140啊，比如说 c 一等于140。C 二给水的，当我们做久了，我们就会记得它就是4200。OK，现在这里 m 已经有了，c 已经有了，propane data 还欠一个 final data。Q 呢有没有都没有关系，因为它会平衡掉。还有就是啊，你要知道咯，这个90度会下降，30度会增长，然后会达到一个。疏忽氧山嘛，final temperature，所以我的格式啊，你们可以把它记得起来，就是当你们要解答的时候呢，就写一个 Q Webers 等于 Q Slope，就是完全的，有一方是释放热能，另外一方是吸收热能，谁释放呢？就是 Plumber 释放，因为它比较高温。谁吸收呢？水吸收，因为水比较低温，它的开始，OK。所以现在我们就写 mc propane data 等于 mc propane data，但是这个 c 左边的 c 跟右边的 c 是不一样的，因为水是释放的呢，水是释放就是 plumber 嘛，所以这个是 c1 的，这个是 c2 的，或者你要更加清楚，你这边可以写一个。Plumber 这个是写 H2O，OK，你就区分起来咯，你就区分起来。如果你习惯的话，你就不用写了啊。你很擅长处理这样的题目，你就不用分到这样清楚咯。OK，你只要知道谁是释放，谁是接收就可以了。谁刚刚进来？刚刚进来的同学，我们现在就在讨论这个第六面，你们的 note 啊，第六面的后面两题比较难的，我就带大家处理，OK。然后他们的 GCM 也不一样，一个是 Plumber 的，一个是 IR 的，一个 Plumber 的 GCM，一个是 IR 的 GCM。他们的 propane data 照理来讲，magnitude 是一样的，或者不能这样讲，我们把它写出来比较好。OK，所以这个 mb 等于1.5 kg，c e 呢等于140，这个是由高的疏忽去低的疏忽，所以呢最高就是90度了嘛，减 final 的 temperature，final temperature 肯定是在这个90到30之间，大过30，小过90。OK。那个 final temperature 肯定是小过90度，肯定是大过30度。再来呢，就是 GCM IR 是2 kg，然后4200是 IR 的 more than half 的度，然后接下来呢是 final temperature 减30度。你看哦，这边是90减 data final，这边是 data final 减30，因为水的起初温度才30度过了，哦。我们要的是它的大减小，我们不可以放那个地方。如果你这，如果我们这边呢，我们写错，我们写到30减，对，到 final 啊，这样我们的答案就肯定是错的。OK，所以你们大家要小心，尤其是这边呢要小心，那大的减小的，谁是小谁是大，你当然是要估计到这边是在中间的。OK，对，到 final 是在两者中间。来到这个步骤呢，我们就把它乘进去咯。这个乘这个，再乘这个，你就会得到18900减掉这个乘这个，再乘这个，就是
210 theta 多将会等于这个乘这个再乘这个，就是8400 theta final， sorry 写错，减掉这个乘这个再乘30，就是减掉252000，最后就是数学的技巧了 ，OK， 把它搬来搬去。等下有问题是吗？这里有一个问题，我把 copy paste 给大家看来。你们有问题是好的，你们如果害羞的话，你可以把它 direct message 给我，但是我会把你们的问题 share 给大家，才能够让大家知道我在说什么嘛。OK， 所以这边有同学问。Theta F 是格式代表格式 ，Mangandermer 吗 ？Theta F 啊，它是代表舒服啊 ，Hill。Ketika，格式 Mangandermer 的失败。格式 Mangandermer 是一个现象。一个平衡的现象，然后 data final 是它的疏忽，当那个格式 Mangandermer 已经达成了，他们已经妥协了，他们已经和解了，他们已经平衡掉了的时候呢，那个疏忽就是 data final， OK， 这个有回答的问题吗？它就是。它可能是 degree Celsius， 它可能是 degree Celsius， 也可能是 Kelvin， OK， 就看它的问题。问题啊，它有时候给我们 Kelvin， 如果它给我们 Kelvin 的话，也许它这边，也许它的这个也会给我们 Kelvin 的东西的， OK， 就要看问题咯。但是如果问题没有想要坑大家的话呢，它通常都是放 Celsius 了， OK， Celsius 是比较单纯的问题了啊。所以我们来到这个步骤哦，就是看数学的技巧了。所以最后我们会做到270900等于8610 theta final， 所以你会得到 theta final 等于 31.46 度。你看啊，它水从30度才起到31度不了，因为水本身哦，它要起一度是很难的，因为它的摩丹哈巴登度很高嘛，还记得吗？那个4200，它要吸收4200的哈巴才能够起一度。哎，而那个 plumber 嘛，如果你还记得刚才我们采用课本不了，我们采用课本做比较呢。你看水跟 plumber 的差距 ，plumber 你给它130，它就起一度了。哎，所以你看。Plumber 从90度下降到 31.46 度，它放掉那么多的温度才能够足够起到那个 IR 的 1.46 度了、okay? 所以这个 data final 一起的呢，就是后来这个 final 这个 Plumber 也是这个温度，IR 也是这个温度，他们已经打败格式 Mangandermer 了。好，这题我解释到这边还可以跟得到吗？大家还可以明白吗？可以跟得上可以明白的请给一个2号。有什么问题就可以提出来。今天的出席也是应该有人缺席吧？哎 ，OK， 嘉冠 OK， 丽颖 OK， 永轩 OK， 伊恩 OK， 其他同学呢？你们什么情况？有什么部分不明白的吗？你可以开麦，你可以 direct message。OK， 就当做大家 OK 了哎。好，我们来下面一题。
我留一些时间给大家现场 testing 看你们自己做看来，但是我解释给你们知道了，如果有 2kg 的热水，它们本来是100度的，加进去的 10kg 的冷水，那个 10kg 的冷水本来是28度的，请问它们最后的水温是多少？如果是当做第二大个体来看它吧，好，我想大家可以现场尝试做看。你们动手，然后拿计算机写在草稿纸，试试看，你们的答案是什么？上个星期我才教大家是。一个东西的，一个东西的。今天我们就加深我们的印象学习，在两个东西的。虽然这个两个都是 are you 来的，但是你就当做它是两个东西。所以你们尝试看，我就等一两分钟，等你们的答案。啊哈，我在录这，是的，我以防万一，我在录这。然后如果有谁有缺席或者是断线，我们就可以 share 上去。所以你也可以把它当做是两样东西，你可以当做 object one、object two。给你们的答案是什么呢？OK，加宽的是正确了，加宽的答案正确了。我再等多几位同学回答。加冠，你在等着其他的同学，你可以把那个那一面哦，也把它解决掉咯。这个第三个、第四，你也可以趁机把它解决掉了。君瑞，可能你要 check 看你的答案哦，是不是在搬来搬去的时候有错啊，还是什么？因为我没有办法看到你们的步骤，我就不知道你们的疏忽是在哪里。还有吗？其他同学？OK，结型的也正确了，已经做好了，已经正确的哦。你们可以用你们的时间来解答这个第三题跟第四题。OK，铅旋也正确啊。铅旋的答案也正确了，我们再等一看，多一个人我就解释了。OK，我来解释吧。OK，目前是有一二三三位同学答对啦，目前呢。对，我们来看是谁示范，你可以，这是基础的步骤呢。如果你不放心，如果你很厉害的话，你就直接可以 Q the bus 等于 Q setup。你很厉害的话，直接把你 like 递进去。如果不能的话，你就写出来咯 the bus setup。一个负责释放，一个负责吸收。释放的是 ME 等于2 kg，吸收的呢是 10 kg。然后它的
data awal data awalnya ini 100 度 data 第二个的呢就是等于28 度。这题呢，它有一个方便，就是，哎，你看到它没有给 C 噻？哦，怎样办没有给 C？因为你来 C 阿拉拉山嘛，两个都是水来的嘛，这个是 air，这个也是 air 嘛，所以它是 C 山嘛。啊，军队的最后才正确了。其他东西我就不知道你们的情况怎样了，那么你们就跟着看这边哦。所以我们依然是要写，M E C E data E 等于 M 二 C 二 per data 二，因为 C 三嘛，哎呀，我的 S 写到这样，C 三嘛，所以我就跟 cancel 掉咯，OK。现在我就写咯，本来是100 度，这个本来是100 度跟28 度，那么它 data final 就是 antara 100跟28，OK，100 度 antara 啦，OK antara 在100跟28之间，所以我们剩下 m1 等于 2 kg，100的。减掉 final data，因为100 度是 maximum 了嘛，100 度是 maximum 了，minimum 是28 度，OK，等于10 kg 的，然后呢，data final 减28 度，因为这个是 minimum 呢，所以我们就这样处理下去，我们会得到200减掉2 data final。等于，十 data final 减掉280，OK，一 n 也是答正确了，所以我们走到这个步骤，然后哦就把这个丢过去，因为这本来是 negative 嘛，negative 丢过去就 positive，这个 negative 丢过去也变成 positive，所以你就会得到200加。280等于十 data final 加二 data final，所以就是480等于12 data final，data final 等于12448，所以我们的答案就是40 度咯。OK，我们解释到这边可以明白吗？重要的是你的这个疏忽不要减错位就可以了。你不要拿，因为 data final 是在中间的，你不要拿错咯。OK，你如果这边如果你写28减 data final，你就会得到 negative，就会不准确了。所以我们最后就完成了这一题，大家看得明白吗？可以明白，请给一个三号。有问题可以提出来。好，我们就这一面来，这一面我们已经这一题我们谈了，那么我就留这些题啊，上面的 S3、S4、S5、S6 以及这个第三跟第四，你们在今天补习过，你们才自己尝试过，我会再录视频告诉你们答案啊，这样就比较节省时间。现在我们来到一个现象，这个现象是会用到摩丹哈巴登都的知识，叫做phenomena alam yang melibatkan Mohan Bhabha Tentu，它就是bayu laut 跟 bayu darat，海风跟陆风是怎样形成的。我们很少人住在靠近海边哦，如果你住靠近海边，你就会有这个观察，你会知道说哦。白天是吹海风还是吹陆风？晚上是吹海风还是吹陆风？你就会有这样子的知识。我们来看它情况是怎样。如果你是参考课本的话呢，课本的是在第几面？
课本的是在，那、啊、课本的是在这边呢、啊，第134面。如果你们参考你们课本的，你们也可以读了，你们可以读你们课本的134面。但是今天我们就依据 NOTA 里面所教的，我来跟大家做解释。看呢、啊，在白天的时候，它的两个主角，一个就是海水。一个就是沙，海滩沙滩上的沙，以及这个海水是两个主角所造成 phenomena 这个 biolab 或者是 biodiverse 的差别。因为哦，沙滩上都是石子嘛，都是小沙粒，都是石子，然后海水都是水的嘛，哎，虽然它不是真正的，还有独立呢，还有独。如果真正的 IELTS 是4200，如果我们参考这个表啊，那个表像，对，如果真正的水啊，它是4200这样大，海水也是蛮大的啦，海水也是3900，也是蛮大了的，比起那些啊，比起那些白白胶的东西啊，因为你的沙啊，你的沙里面可能有铁质，你的沙里面可能有种种的矿物质，哦，mineral。所以它的 C 都是比较小，小过那个 ILO。所以现在我们是两个主角比拼，白天谁是先热起来？我们来看白天是谁比较快热？你们觉得呢？白天谁比较快热？A 是选海啊，这个沙滩。B 是选海。白天会谁先热起来？请问，A 还是 B？只有啊，OK，伊恩杰辛加冠军瑞回答了，白天会谁先热？永轩千玄也回答了，其他的呢？静静的同学，杰弗瑞回答了，诶，大家都很好啊，啊，James 回答沙滩也是对不呢？OK，白天哦，因为啊，这个。我们现在都是在讲小溪的事情啊，小溪啊，我们不是讲大溪，还记得大溪跟小溪的差别吗？大号溪啊，大号溪是代表牡丹，好吧，不在意你的即兴，什么即兴都可以。小号溪呢是代表牡丹，好吧，深度。我们现在要比较，我们就要拿小号 C 来做比较，OK？所以这个小号 C 哦，摩登哈巴登杜巴吉沙的，沙是巴西尔嘛？嘿，巴西尔的小 C 小，OK？还有捞呢？还有捞 C 大，你来啊！我是讲你来，我不是讲阿辛波啊，我是讲他你来，因为刚才讲了嘛，3900多嘛，是吗？所以哦，它沙滩是比较小气的，也可以讲沙滩比较容易生气的。白天太阳阳光晒到沙滩以及晒到海面上，因为沙滩的沙子、石头等等，它们的 C 比较小，所以它是小气的，它很快就热起来了。给它热起来的话呢，就会造成它的上空的 molecule 大大膨胀。就是比较大力啦，OK，它的沙滩上面的 molecule 它变成比较大力，因为它热嘛，它热了它就更棒咯，那个 molecule 它就更棒，molecule 它更棒了哦，就飞上去咯，因为热气向上升嘛，OK，热气向上升，当这些 molecule 它都罢工，都跑去上面了，它们。罢工在低下层做工，所以我们就跑去上层社会。那么这边就有空缺了啊，OK，空缺，很多空缺，低下层的工作没有人要做，现在怎样办？哦，import 外劳进来。所以这边的，因为这边的 molecule 还很冷，还没有这样快热。我把画成 orange 色比较好。OK，这个 orange 色的是海面上的。
海面上没有这样快热，因为海的吸很大嘛，它要起度是很难的。所以海面上的这个 orange 色的小粒的 molecule 还很冷，因为这边有空缺 vacancies，所以它就全部一窝蜂飞进来，干地掉哈。OK，它飞掉来这边，然后这个热气上升，热气上升，这个干地哈，然后。所以因为这个干地它这边又变空了嘛，所以热气就移过来，所以就会有一个 circulation，所以这个就是叫做 bio low 海风，OK 海风。如果你要做 essay 题或者是 subjective 题啊，可能你就要看它的分数咯。如果是10分的分数呢，你就要解释的详细一点咯。你用你的 point 来，然后比如说这边有几个 point。Pada waktu siang, tenaga haba dari matahari diserap oleh air laut ke darat atau yosi sotau. Dan sana darat hui mempunyai muatan haba tentu yang kecil. So, suhu pada darat tingkat dengan lebih cepat. Air laut ne, tanda muatan haba tentu sebesar. So, suhu air laut tingkat dengan lebih perlahan berbanding darat. Permukaan darat lebih cepat panas berbanding permukaan laut. Molekul-molekul udara yang panas di permukaan darat akan bergerak ke atas dan perbezaan tekanan menyebabkan molekul-molekul udara atas air laut yang sejuk bertiup ke arah darat. 因为它罢工了啊，这边就有空缺，有空缺就会有气压的不同，所以它就外劳，我讲我拿外劳做比喻，外劳就进来做那些底下层的工作，OK？只是比喻啦，你们要用你们的自己的理解去想象哈。这边是华语的，所以沙滩上都是沙子，沙子跟石头一样有比较小的 C。啊，这个已经告诉过你们了，在你的家外面，你摆着一粒石头跟一碗水，当然是那个石头比较快热起来，对不对？同样的啊，如果晚上的时候。相反的哈，如果晚上的时候，马拉嘛，你在你的家外面摆一块石头跟一杯水，都是1 kg 啊。然后起初都是100度，如果晚上的时候你在你的家外面摆一块1 kg 的石头。以及一杯1 kg 的水，同样都是100度，请问谁会先比较快冷下来？谁会冷下来先？石头还是巴度还是阿耶？听得清楚我的问题吗？晚上的时候啊，你在你的家外面摆放1 kg 的石头跟1 kg 的。阿耶，1 kg 的巴度以及1 kg 的阿耶，它们起初都是100 Celsius。请问谁会先冷下来？伊恩加冠、永轩精锐都答对了。会先冷下来的是石头纹的，石头会先冷下来，水会比较慢。因为水它可以，它要有本事起到100度啊，它已经是里面有很多哈巴的，OK，它能够真正达到100度啊，它已经是包含着很多哈巴在里面了，还记得吧？如果我们拿石头是讲，石头可能是200啦，我打个比方，就 1 kg 1 Celsius，然后这个。水啊，水的可能是4200，就 1 kg 1 Celsius。所以哦，石头啊，石头要下降1 Celsius，它只需要放掉200就可以了。水哦，它要下降1 Celsius，它要放掉4200，所以就比较慢。OK。所以，
石头会比较快冷的。啊，James OK 吗？可以想得通吗？快热的东西就可以快冷，OK？你要记得这样子咯。上个星期有讲到吗？小号 C 哦，如果你来小号 C 啦，你来 C 小的话呢，它就快热以及快冷，快热 and 快冷，快热起来，快冷起来，OK？然后如果是 C 的，你来多多的话呢？它就是慢慢热，慢慢的冷，所以现在都到晚上了。晚上的时候呢，晚上的时候呢，沙滩表面很快冷下来，因为它是波波礁嘛，OK？它是摩登哈巴登度比较低，而海面表面没有这样快冷却，因为它白天吸收的热能还能够被储存在深海中。晚上的时候还有源源不绝的热能从海中传送回去表面。你看呢？这个沙滩很可能没有这样深的沙滩，但是海洋是很深很深，无底洞来的，OK？很深很深这样子。所以它白天哦，白天它吸收的时候啊，它可以慢慢传下去的嘛，传下去，对不对？慢慢传下去给下面的 molecule。晚上的时候呢？它要冷也没有这样容易冷，因为下面的热能又会慢慢的传回上来，但是这个很薄的一层不了，很薄的沙滩，所以它就快热，白天快热，晚上快冷，所以快冷怎样办呢？当它已经冷了，海洋还没有冷，OK？当晚上的时候，沙滩已经冷了，但是海洋还没有冷，所以海洋还没有冷呢，它的情况就跟白天。都罢累了，所以海洋还没有冷，就是讲它的 molecule 的啦，海 panas 靠近这个海面上的 molecule 的啦，海热着，海 panas，所以它们就飘上去。然后这个沙滩的呢，沙滩的 molecule 的啦，生住 molecule 生住。它就霸占掉这个空缺，霸占掉这个molecule，它把 molecule 的那底下大什么分母干扰，所以它就霸占掉，所以就会造成有陆风，晚上是吹 bayu 的啦。你可以看这个解释呢，pada waktu malam，它把 dibebaskan atau dihilangkan oleh 两个同时都有 bebas，两个同时都有 bebas，还有 lau 也有 bebas。Darat 也有 bebas，但是呢，Darat 是巴西来的，Darat 他们不念 mohon haba tentu yang kecil，水温 pada Darat turun dengan lebih cepat。Laut mempunyai mohon haba yang besar，水温 air turun dengan lebih perlahan berbanding Darat。然后说 permukaan Darat lebih cepat sejuk berbanding permukaan laut。所以molekul udara yang masih panas di atas permukaan laut akan bergerak ke atas，热气往上升。Dan perbezaan tekanan menyebabkan molekul udara darat yang lebih sejuk bertiup ke arah laut. Jadi, so, ini adalah malam. Kenapa akan berlaku udara laut? Malam akan berlaku udara laut. Okey. Baiklah, kita teori kita sampai di sini. Boleh mengikuti atau tidak? Boleh mengikuti, silakan beri tanda. 如果有问题就可以发问啊，没有问题我就 proceed 了。这个是下面的哦，是在教我们，有时候它不一定是 Q 等于 MCD 大，它有时候是要靠那个permanganate electric 来让一个东西变成热，所以它就可以用 power 乘 time。有时候呢，它是等那个 kinetic 变成热能，就好像之前有一题 Belulu 的，如果你有去看那个 YouTube 的话，有一题是子弹的，这个第八题，子弹飞着，然后它忽然间埋进去那个
埋进去一个沙包，就停下来了。所以子弹突然间被停下来，它的等那个 kinetic 就变成等那个好吧。所以这个知识呢，就是教我们说，等那个可以被五八分动，等那个可以被五八分动，然后又或者是这个等那个古怀安，它也可以变成这样。比如说哦。曾经我有看到一个问题，是讲瀑布的，那个瀑布的水源，然后这个是瀑布的，还有 the June，因为水的有一个高度嘛，有一个 gradient，OK，瀑布有一个高度，所以它有 gradient，它就有 mgh，它就有等那个古巴恩 gravity，等那个古巴恩。然后呢，它会掉下来，这个瀑布的水会冲下来，冲到这个底部的时候呢，它就会上升一点点的疏忽，所以就可以用到这种 formula，OK，就可以用到这种 formula 了。好，我们的摩登哈巴登度就学到这边，我看，遗漏什么吧。啊，你看你们的课本哦，你们的课本第136面呢，他就会问你啊，报告北北在摩登哈巴登啊，摩登哈巴的度啊，你就写它打一半哦。一个是不在意机芯的，任何机芯都可以的；一个是必须把机芯固定在 1kg 的。然后不要报告的那个哈巴，你不如跟我说，你看看输入是吧？那10 degrees Celsius，把机芯。2kg，0.2kg，这个是一个的单度的 Q 等于 mc 的大。这个呢，第三题是 sebuah bekas mengandungi 200 gram air pada suhu awal 30 darjah Celsius. Paku besi berjisim 200 gram pada suhu 50 darjah Celsius direndam ke dalam air. 这个是两个东西的事情，一个是 air 的事情，一个是 paku 的东西事情。所以你必须写成 Q 一个 bebas。等于一个 Q slab，谁是示范，谁是 slab，你就自己做决定了哦。我们就不详细的讨论。接下来我们来到这个哈巴分段深度，我们先用 NOTA 来看。哈巴分段深度，哎，等下我 connect 电池一下，电脑没有电了。OK，有一些时候哦，有一些时候，有一个东西它在吸收热能或者是在释放热能的时候，它不会让我们看到或者是察觉到或者是测试到，perubahan haba，那么这个就叫做哈巴分段或者是哈巴分段深度。所谓的分段嘛，就是分段就好像藏着咯，对。本档的意思是什么？马来文本档什么意思？我也不知道啊，感觉好像是藏着，OK，躲避着，藏着，不让人家察觉。所以，如果一些情况没有牵涉到 perubahan suhu 的，tiada perubahan suhu 就是这个啊，tiada perubahan suhu 的，但是你还是有供应。你有供应热能给他，或者是你有从他身上抽掉热能，但是他没有显示出 perubahan suhu 啊，这个时候呢，就是哈巴分段的 case，或者是哈巴分段等度的 case。我们来看它的定义啊，哈巴分段就是 quantity 哈巴 Q yang diserap atau dibebaskan oleh suatu bahan semasa perubahan keadaan jirimnya pada suhu tetap。因为哦，因为没有 perubahan suhu，所以它就把它 suhu 得到咯。OK，因为没有 perubahan suhu，因没有 perubahan suhu，maka haba pendam berlaku pada suhu tetap。因为没有 perubahan suhu，
所以 haba pendam 的 phenomena 呢是 berlaku pada suhu tetap， OK？ 但是它有，虽然它没有 perubahan suhu， 但是它有 perubahan keadaan jirim， 什么意思？这个就是意思是说，我们有三种 keadaan jirim， 一个是 pekerja， 一个是 cahaya， 一个是 gas。所以任何一个东西啊，它都可以由 pekerja 变成 cahaya 或者是变成 gas， 以及反过来都可以，两个路线都可以。所以我用华语在这边解释啊，我用华语解释就是那个东西有正在吸收热能，也或者是有释放着热能，但是我们是没有办法测试到温度的升降。OK， 我们可能可以察觉到它的情形，它的形态变化，它有形态变化，它有这个形态方面的变化，但是它是不会显示温度的变化。这个周末会有两句啊，因为一句是课本的，一句是我们看有什么差别。OK， 课本的写法是 quantity haba yang diserap semasa peleburan atau pendidihan tanpa perubahan suhu dan haba yang dibebaskan semasa kondensasi dan pembekuan tanpa perubahan suhu。我们知道要从一个 keadaan jirim 变成另外一个，它有特别的名称，就好像这样子，一个冰块要融化成水，我们叫做 peleburan， 或者是一块铁要融化成铁浆，就是叫做 peleburan。那这个直接又要变成 gas 呢，这个叫做 pendidihan。这个以前你们 science 应该有学过的。然后如果是由 gas 状况要变回 cahaya 呢，这个叫做 condensasi， 或者是比较马来人的传统的词叫做 pemeluapan。然后如果是 cahaya 变成 pekerja 呢，这个叫做 pembekuan， 冰块啊，水变成冰块，或者是液体变成固体，这个叫做 pembekuan。所以书本的呢是用这个 quantity haba yang diserapkan atau 你在溶解的时候以及你在蒸发的时候，你当然是要吸热能，但是你这个东西它在吸的时候呢，它没有让人家察觉到有 perubahan suhu， 这是一种情况。所以课本呢是这样子分开解释，第一个部分呢是解释它这样子的时候，第二个部分是解释 haba yang dibebas semasa kondensasi dan pembekuan tanpa perubahan suhu。第二个书本的第二句是解释，由这样子而来。Okay? 第一句是解释从 pekerja 变 gas 的情况，第二句是从 gas 变 pekerja 的情况。有什么不一样这两句？我看一下。你们考试要写呢，你们就跟着这个课本的方式去写。OK， 我上面加多一句是比较旧的书是这样写的，比较啊也是有书啦，也是有些书也是这样子写，所以我是两个都提供给大家，让大家比较有一个全面的理解。OK， 这边已经有提到 diserap atau dibebaskan 是一起提了。OK。一起提出来，啊 ，diserap atau dibebas oleh 任何一个东西 ，semasa perubahan keadaan jirimnya， 就是它的形态转换，但是它的suhu是tetap。然后这一个课本的呢是分开讲，前面一句是讲 peleburan 以及 pendidihan， 后面一句是讲 kondensasi 或者是 pembekuan， OK， 而且它是你要。经历 peleburan 或者是经历 pendidihan， 你是要吸收热能的。如果一个东西要经历 kondensasi 或者是 beku 呢，它是要释放掉热能的。OK， 好，这个是 theory 的部分呢，我们来看它的 symbol。它的 symbol 是用 L， 英文是 Lepton heat 呢 ，Lepton 也是隐藏着的意思呢 ，Unit 也是 Joule。为什么我这边要用 L 不要用 Q 呢？因为啊，你看
摩登哈巴里的 Q 跟哈巴本丹的 L 同样是属于哈巴，或者是同样是属于等哪个哈巴？他们同样是 Joe，但是我们要专业的区别，什么时候是？因为你要写公式嘛，你要写公式，你这样子写的时候啊，人家一看就知道哦，这个是有发生和卢巴汉疏忽的。你写成 Q 的时候，所以我一般像我们不会写这样子的，我们不会写，我们不可以这样子写呢，不可以这样子写的。然后如果是 L 的要怎样写呢？啊，等一下后面就有了 L 的，怎么会讲一个东西啊？怎么会讲一个东西，它没有让人家察觉到？疏忽的改变呢？如果我们要记得这个 molecule 有两个等哪个，一个是等哪个 kinetic，任何一个 molecule 啊，它都有两个等哪个，一个是等哪个 kinetic，一个是等哪个 covariant。为什么会让我们 detect 到疏忽会增加？那个是因为等哪个 kinetic molecule 增加，那个疏忽才会增加。因为呢？因为疏忽的升降跟 molecule 的速度有关系，而速度又跟 Dynamic Kinetic 有关系。因为呢，Dynamic Kinetic 里面是 1/2 mg/s 所以是速度。molecule 速度越快，molecule 速度越快，代表它的 Dynamic Kinetic 越大，代表它的疏忽越高。但是在哈巴本单的情况呢？哈巴本单的情况，你发生 Pollution 跟 Pollution 的时候呢，你所吸收的热能并没有拿来增加的那个 kinetic molecule，所以疏忽就没了。为什么你吸了热能却没有拿来增加的那个 kinetic 呢？因为在那个时候它正在经历形态的转换，所以它所吸收的那个全部都用来。增加的那个 covariant，为什么要增加的那个 covariant 呢？因为你增加的那个 covariant 是要来克服以及要来切断你的 ergatan，拿来克服以及切断你的 ergatan molecule。你在 chemistry 里面有读到 molecule 跟 molecule 之间有 ergatan covalent in ergatan ionic ergatan van der Waals 那些噻，yaya van der Waals 等等，这是在 chemistry 里面学的。所以每一个 molecule 啊，antara cyclic 或者是 antara proto gel 或者是 antara gas，它们 molecule 跟 molecule 之间都会有互相的 ergatan。所以在增加，在这个情况，你给它热，你要继续烧它，但是这时候你却没有发现到它疏忽增加，那么它内地里面在做什么呢？内部里面还在做什么呢？内部里面呢，它所吸的热呢，并不是没有。并没有拿来增加的那个 kinetic，反而是拿来增加的那个 covariant，所以它就能够解开它的 ergatan，然后就释放它的，解开了 ergatan 就会从它的原状改变了，就会变深了，就好像这个是一瓶水，你在烧着它，你在烧着这瓶水，然后这边 molecule 会。蒸发起来会变成 steam，所以 air 变成 steam 就是 gas 啊，所以 air 变成 steam 哦，这边就是产生它翅膀硬了，它可以飞了。哎，这个 molecule air 啊，它得到的那个500要增加，虽然就翅膀硬了，它就可以飞起来了。这个就是变成 gas 了，所以它依然是100度，你没有察觉到变成101度。然后它，但是它有发生 Pollution 发散，就是转换形态。刚才是讲在烧东西，现在是讲，现在我们来讲冷却东西的时候，condensation 或者是 Pollution 的时候呢，你的热要被释放去掉，要被丢掉，你的热能要被丢掉，你才能够结冰起来。你的热能丢掉的时候呢，你的 ergatan antara molecule dibentuk。maka perubahan suhu juga tidak dipesan. Okay? 所以
我讲解释到这边还可以跟得到吗？大家，还是我一个人在讲爽不了。那既然到目前还可以听得明白吗？听得明白，请给一个五号。有问题请提问，不然我一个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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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OK 啊，大家都 OK 啊，有问题吗？有问题啊。所以在我们之前呢，我们之前学 Q 等于 MC， 波鲁班迪达，这里为什么会有呢？这里为什么会波鲁班疏忽呢？因为这里哦，它吸收热能或者是它释放热能的时候呢，它影响到的是它的 thermal kinetic， 它的 molecule 变成越快或者是变成越慢，所以它就会很明显的给我们测试到波鲁班疏忽。但是现在我们要学的呢是，在疏忽得当所发生的情况，疏忽得当它内部里面在做什么？它内部里面就是在搞事情的，就是在这个 covalent molecule， 它要 produce 跟一个氮，还是要它分多一个氮？ OK， 所以在从这边来这边，总的这边是 produce 一个氮， produce 一个氮。这边来这边，来这边就是温度一个氮 molecule 啊。所以我们就不会 detect 到那个疏忽的差别。OK， 然后为了方便呢，这边有四个东西，一个是 delay， 一个是 level， 一个是 condensation， 一个是 bergu， 有四个东西。然后这个前面两个东西呢是 Haba Bendam Di Begalgan， 我们有一个特别的名词给那个供应给他们的 Haba， 这个就叫 Haba Bendam、okay? 然后这个后面的两个呢是释放热能，所以 Haba Bendam Di Bebaskan， 我们已经给他一个特别的专有名词了。 OK， 那个 Haba 供应给他，但是看不到效果的，看不到苏格丹疏忽有不无吧 ，OK， 但是它只是变化形态不了 ，OK， 然后我们在等下我们会学到哈巴本丹的部分，我们只会把它分成两个部分，两个区，一个区是 gas 跟酯杂液之间的问题，另外一个区是酯杂液跟Berbergia 之间的事情，所以我们在运用那个 L 的时候呢，我们在运用那个 L 的时候呢，它只会牵涉到 gas 跟酯杂液的事情，或者是酯杂液跟 Berbergia 的事情，所以我们就又再给它一个特别的名词，叫做 bahagian pengawapan， bahagian pelakuran。OK， 这个不用紧，这个等下我们猜。过后我们再慢慢学。再来这边又有一个图啊，你可以看到，在这个过程，冰块变成液体，变成气体，哈巴本丹比斯拉，气体变成液体，变成冰块，变成固体，哈巴本丹比巴斯干。这个也是重复上面的啊，只是一个图像给大家明白了。Lebo pengawapan kondensasi membeguan。Okay， 接下来这个图很重要，这个图很重要哈，大家要学会看。白色 Y 是疏忽，你可以标成这个疏忽或者是 temperature 啊 ，temperature 或者是疏忽。因为 T 的时候我们会通常 T 我们是用给 tempo 嘛 ，OK， 或者是 mass， 所以在这里要比较。区分的话，我们就用 data 了。OK， 在这边我们要用 data 也可以啦。然后这个 massa 把 cx 就是 t 啦 ，massa。你想象为什么一个冰块可以是零度以下的呢？可以给一些解释吗？为什么这个冰块可以是零度以下？因为这边是零嘛，这边是零，
那么这边肯定是可能减多少？减10度吧。为什么冰块不是0度吗？为什么会是减十度？有谁可以 share 给大家一下吗？有什么意见吗？等大家1分钟。有什么意见吗？为什么这个冰块一开始是减十的？而不是零呢？有谁有 idea？Hello，Hello，你可以开麦讲，你可以打字。没有意见吗？哦，没有意见就解释来。这个为什么会减十啊？因为它是靠你的冰箱哦，可能你刚刚从冰箱里面拿出来，因为可能你的冰箱你可以调哪个地方嘛，对不对？你可以把你的冰箱调哪个地方嘛？所以它就可以达到那个地步，因为它跟那个冰箱里面的空间达到隔水刚刚得嘛。那个冰块啊，那一粒冰块跟你的冰箱里面的空间达到隔水刚刚得嘛，它就会按照你的冰箱所调的温度，而去到那个温度，就好像你在北极在南极可能是0度以下，那边的冰块也是0度以下的咯，可以明白吗？然后你拿出来这个比例，舒服比例，你拿出来，你刚刚从冰箱拿出来，哦，它就开始融化了，这边就开始融化，这个区域，这个区域是开始融化，但是哦，你可以看到哦，它始终是0度，虽然它周围有一点潮湿，周围有一点液体的，但是它还是零度。你可以讲啊，你可以讲这边啊，这个区还是180的百分降。到这个区的时候哦，是已经180只占有了，然后中间的呢可能是50，50，所以在它整个过程，在它融化的整个过程，它都是保持零度。诶，可能这边。180刚刚从冰箱里面拿出来，180是零度，而180是固体，然后它开始融了，变成剩下90%固体，10%液体，它依然是零度，剩下80%固体，20%液体，它依然是零度，50%固体，50%液体，它依然是零度，70%液体，30%固体，它依然是零度。90%液体，10%固体，它依然是零度。到了100%液体的时候呢，它在这个刹那依然是零度。然后它 Habisco gel 了，它完全变成 Zero 的时候呢，它才会慢慢的增加，慢慢的增加它的舒护，慢慢的增加舒护。所以它。这个过程是怎样？这个过程是它必须完全融化，它才能够起它的舒护。它没有完全融化的时候，它是不能起舒护的。所以到它100%变成 Zero 的时候呢，它就慢慢的起它的舒护，起。可能你拿来煮嘛，那可能你拿来煮那个水，它就起到100哦，起到100，起到100了哦。现在这条线我看演示啊。这条线呢是180的，180的，这咋又还是这咋又？OK，来到这边呢是180的，gas，中间也是一样，中间可能它是在经历形态的转换，所以是可能50%，50%，所以在你看它。这个叫做伯鲁巴汉法萨，这个区域啊，这个区域叫做伯鲁巴汉法萨，这个也是叫做伯鲁
Bahan fasa，Perubahan fasa 就是代表形态转换的意思。Perubahan fasa 的意思是形态转换的意思。你们课本是用什么词？我看一下。哦，你的课本的定义啊是没有提到 Perubahan fasa，但是在这里有提到 Perubahan keadaan jirim。Perubahan keadaan jirim 就是 perubahan fasa 咯，OK。所以这个横线的区域呢是叫做 perubahan fasa，从冰块固体变成液体，从液体变成气体，然后变成 steam 了哦。如果你的周遭还可以提供高超越100度呢，它就继续在上涨哦。如果你的仪器可以提供到超过100度呢，它就继续的增长它的输户，所以但是这边已经是180 gas 的事情了，OK，它不会再变了，gas 就是 final state，它就不会再变其他的了。所以当我们遇到问题的时候，有时候问题只会出，先不讲问题的先讲刚才我所解释的，你们可以跟得到吗？给一个六号，如果你们可以跟得到刚才我所解释的部分，OK，很好，大家都可以跟得到哎。接下来呢，我擦掉这个，就跟大家解释什么时候要用 Q 等于 mc 的，什么时候要用 Q 等于 ml，什么是 Q 等于 ml？但是在这个之前，什么是 Q 等于 ml？这个我擦掉了，你们过后自己补充在你们纸张上面。因为哪里去 Q 等于 ml 哈？这个，等一下啊，那个刚才讲的那个大号 L 啊。有时候你也可以这样子写，刚才讲的大号 L 啊，之前前面呢有一个大号 L，还记得吗？英文呢，通常英文是写成 Latin head 嘛，英文写成 Latin head 就是大号 L，OK，大号 L 可以写在这边的，OK，可以写在这边的，因为 Q 就是哈巴，L 也是哈巴，但是我就跟你们的课本，你们的课本是写成 Q 吧？来，你们的课本是写成 Q 吗？所以我就没有用那个外界所写的那个 L，因为你们的课本写这边写 Q 嘛，哈，我就写跟着你们的课本写 Q，但是在外界哦，可能你去 Google 还是 Wikipedia 啊，它可能会用这个 L，Latin key。刚才我们讲的是不在意，讲讲，我先谈这个啦，OK，我先谈这个先，这个框框里面的，你看呢？刚才这个是类似刚才我们讲的，但是这个比较没有图像啊，没有图像给你看，这个是有图像给你看，而且它的零度，它的 Baxi X 啊，它的 Baxi X bagi masa 刚刚好就建立在零度，这边是零度。这个就比较容易看了，这个比较难看一点哦，因为它一开始就它的巴西 X 在这边，但是你会奇怪，哦，怎么这个在巴西 X 上面怎么会是 negative 的呢？因为这边已经是零了嘛，OK，所以这样子会比较好看吧，OK，巴西 X 刚刚好切到零度的位，所以这边是零度以下的冰块，可能是减10度吧，在冰箱里面搞，这个还在冰箱里面搞。或者是在北极、南极狗，然后呢，这个是拿出来外面了，零度了，然后就像刚才讲的咯，慢慢的改变发散。这个呢是本来是高温的，处于高温，慢慢的降低、降低、降低，OK，跟刚才解释的一样啦。这个是纯，这个是 total gas，纯 gas。然后慢慢变咯，这边是100%，就加热，
然后这个是，哎，等下，这个是哦，等下写错了，这个是 gas，100% gas，完全变成100%，再降低，变成 ice，这边就 ice 了，OK，这边就 ice 了，OK。啊，所以是一个四方热能，一个是这边是吸收热能，这边是四方热能，斜线的部分才会有哥伦布和疏布，所以斜线的部分就会用 Q 等于 mc 平方，横线的部分是哥伦布和巴萨，丹巴哥伦布和疏布，状态潜伏着，没让我们测试到温度差，所以被称为分档。横线部分是两种哥尔丹基金的涨幅量，公式呢我们就用 Q 等于 ml。ML 是，等一下我们看下面。改次啊，你们遇到问题哦，你们要可以直接的区别。如果你可以区别到哦，这个区，等一下，好像你看到 graph，假设问题给你 graph，哦，你看到这个区域，你看它的疏忽始终是一样，疏忽没有增长或者是降低，疏忽的大，这边是疏忽的大。这边这个区也是疏忽的大，所以它是用 latent heat 的做法，OK。然后呢，这个区啊，我用别的班来，这个区是由哥伦布疏忽以及这个区，你看它的疏忽增长，疏忽增长，疏忽增长，由哥伦布疏忽有完。由哥伦布疏忽，你看这个从 negative 10起到零，这个从零起到100，由哥伦布疏忽呢，我们就用 Q 等于 mc 哥伦布迭代，这个暂时暂时记这先，所以我们来看它的 formula，它的定义哈巴本当等度的定义，刚才的定义是没有等度的，刚才的定义。是不在意你的多少 kg 都 OK，都可以来，多少 kg 都不用紧。但是这个是哈巴本能等度，只限 1 kg，OK，这样比较好做比较。哈巴本能等度是关滴滴哈巴氧离子了，啊到底别巴斯，什么萨布鲁巴汉发萨，拉吉萨多 kg 巴汉单巴布鲁巴汉疏忽，OK，没有布鲁巴汉疏忽，记得没有布鲁巴汉疏忽。第二个。哥伦布疏忽，所以你的 formula 里面呢，肯定不能用到这个，因为这个等于零啊。第二道哥伦布的意思是说，哥伦布疏忽等于零，零的话就变成这个也零，哪里可能呢？是不可能的，所以你会很容易的察觉，如果你用错 formula，你会容易的察觉，因为你会算到，哎，零等于零啊，这样容易的吗？这个问题？啊，所以你就会起怀疑了。这个问题啊，这个情况里面啊，哈巴本当等度是哈巴氧离子量啊，到底的巴斯就是这个周完，什么萨布鲁班法萨巴吉萨杜 kg，所以这个是萨杜 kg，单巴布鲁班数，所以这个 formula 没有牵涉到 degree Celsius，也没有牵涉到 Kelvin，哎，没有牵涉到。但是呢，它有两个专有名词，一个是布拉古兰的，一个是本欧瓦班的。OK，还记得吧？刚才前面有讲到吗？我们把它分为两个区域，一个是本欧瓦班，一个是布拉古兰。布拉古兰是谁跟谁之间的事情？布拉古兰是 Bobbio and Zaire 之间的事情。本欧瓦班是 Zaire and gas 之间的事情，所以我们来看它定义。课本写的是关滴滴哈巴亚里斯拉什么萨布勒布兰，啊到关滴滴哈巴亚里贝巴斯干什么萨本勒布万，来一萨都 kg 巴汉丹巴布鲁汉苏。其他的书它也有写到说，哈巴亚里布鲁干温度门度高干萨都 kg 巴汉的巴达格阿丹布布加来加油，啊到斯巴列尼丹巴布鲁汉苏。所以用两个方式让加深大家的明
白，但是你考试的时候尽量就用课本的方式。我写两句是给大家更全面的能够明白，OK？本格话办的呢？本格话办的，你看课本是怎样写？Pendidikan apa yang diserap semasa pendidikan atau pendidikan apa yang bebas semasa kondensasi bagi EKG东西 tanpa perubahan suhu，这个很重要哦。Tanpa perubahan suhu，另外的书呢，有写到 apa yang diperlukan untuk tukarkan satu kg bahan daripada keadaan cecair kepada gas atau gas kepada cecair tanpa perubahan suhu。所以我们的 formula 是不会牵涉到 degree Celsius 或者是 Kelvin，只有这样子就完工。OK，只有这样子就完工。过后你要把它重整，你可以把它重整为这样子，ML，这样子就容易咯。然后你的 L 如果要更加专业呢，你可以写 fusion。Pelakuran 是 pelakuran，英文叫做 fusion，这里啊。Penguapan 叫做 vaporization，所以是 V 啊。我们来看看东西的 apa benda，它的数据。你看这个表啊，你可以看哦，冰块它的 dagat lebur 是零度，或者是 dagat beku 也是零度啦，水的 dagat beku 也是零度。然后它的 apa tentu apa benda tentu pelakuran 就是 pelakuran 啊，这个是 LF。等于3.34 exponent 5 joule per kg，所以你要把 1 kg 的冰块，你要把 1 kg 的冰块融化掉，你只需要提供3.34 exponent 5 joule，这样子3.34乘10过上5 joule per 1 kg。如果我们要把 1 kg 的冰块完全融化，我们只需要供应它。3.34 exponent 5 joule。如果你要把 1 kg 的蜡烛融化掉呢，你需要供应它2.1 exponent 5 joule 的那个。如果你要把一块 magnesium 融化掉呢，你需要供应它3.73 exponent 2 joule kg 啊 per 1 kg。OK，就是这样子的意思。接下来是这个，啥时候用？Q 点 MC 得到什么时候是用 Q 点 ML？因为有两个嘛。如果你要啊，这个是 for 阿巴本丹的 case，阿巴本丹等度啊。然后这个是 for 格西芒格德嘛，这个是 for 讲呢有布鲁潘疏忽的，OK 有布鲁潘疏忽的。或者是摩登哈巴的 case，摩登哈巴等度的 case，所以这个小 c 是代表摩登哈巴等度，这个 l 是代表哈巴本丹等度，bagi suatu bahan。你看这边有把它简说出来了，apabila bahan ubah suhu tanpa ubah bentuk maka guna 这个只有变温度没有变形，它没有 transformer，没有 transformer 那边。就是 case modern 哈巴等度 graph 里面斜线的部分，如果呢，ubah bentuk tapi tak ubah suhu maka guna Q 等于 ML，这个是有 transformer，但是没有出现温度的差别，默默的在变形着，这个是 case 哈巴本丹等度，横线的部分，有一些问题呢，它不会单纯的只是给一种状况，它可能会牵涉到斜线，也可能牵涉到横线。那么呢，你就要两个合起来用，这个也要用，这个也要用。我们现在是在讲 theory 啊，等遇到问题我们才会尝试去做。还有这个就是，如果你用的时候你是用 Q 等于 MC 最大，但是你计算到这个等于零，那么你就肯定是用错公式了，不会有这样问题这样容易要送分给你，它当然是零的嘛，那应该比较少吧。所以，因为布鲁潘疏忽等于零，这是代表加拿大布鲁潘是哈巴本丹的 case。OK，然后我们来看 contour，我来看 contour，然后哦，这个又有功课了，很多了，不用紧，我们慢慢来。还有3分钟，我就讲这两个 contour。有一个同学他。
melakukan satu aktiviti untuk menentukan apa benda tentu pelakuan X. 他要找那个 LF fusion 是pelakuran. 他要找 LF 等于什么? Keputusan yang diperoleh ditunjukkan seperti berikut. GCM air dalam beaker set experiment 是 0.052. GCM air dalam set kawalan 等于 0.016. 哎呀，这个没有讲 experiment 呢，我还没有教 experiment 是你们不知道有懂吗 ？Set 搞完了。 Set kawalan 是比较的，等一下我解释。 Bacaan awal jometer 是 320 Bacaan akhir jometer 是 1840 jo. Hitungkan haba tentu, haba pendam tentu pelakuran air. 你看到这个 haba pendam tentu 啊，你就知道它要用的是 Q 等于 ML， 或者是更专业一点就是 Q 等于 MLF。 然后，我们看啊，他的 experiment 是这个书本应该有，我看一下有吗？书本在那里。你们学校有教 experiment 对吗？我是不需要重复 experiment 的，对不对？还是我需要连 experiment 也教？访问一下大家。 你们学校已经有教 experiment 了，请给一号。那么我就不重复 experiment 了。然后，如果你觉得我需要再教 experiment 的话，请给二号。来，我们投票一下。如果你们学校已经有教 experiment， 你觉得不需要再教，你给一号。如果还需要我这里重复 experiment 的教学，请给一个二号。 哦，这样我现在是来不及讲 experiment 了 ，OK， 不用紧，我们就改次再继续吧，因为我现在时间到了，我们来不及讲 experiment， 但是我就解释给大家听先，这个就是它，这个是需要 experiment 的知识哦，就改次吧哦，因为它是需要 experiment 的基础，你才会知道它在讲什么，这个 geometer 是什么东西来的，你才会明白。 找一题是没有的啊，这题就不需要那个 experiment 的知识。我们看4.11先来，你动干这题我就 hold 这先，因为这题需要有 experiment 的知识，你们才能够懂的。我们先来看4.11啊，你动干等那个人 blue 干，等那个人 blue dibebaskan dari 2 kg air kepada 10 Pada 10 darjah Celsius untuk menghasilkan satu blok ais pada 0 darjah Celsius. 你们可以在这一题的旁边有空位的话，你可以把它 graph 画出来。你们学会 logar graph 吗？尝试学看 logar graph， 这个是时间，这个是时候，所以起初的时候是几度？10度嘛，哈，10度的水啊。 要变成一块冰 ，satu blok ice pada 0 darjah Celsius. 假设这个是0度，这个是10度，你们可以装钉在你们的纸上面。所以起初是10度的，它不可能，不可能哦，不可能10度直接绑降下来的，明白吗？它会是会先经历这样子的。 10度会先降到0度，它才开始 bergu，OK， 10度会先降到0度，它才开始 bergu， 所以可能 bergu 是在那边 bergu 啊，所以这边哦，这边才到180先的 ice， 这个是在中间不了，可能是50%水，还有50%已经被 bergu 了。 然后到这边说100%已经被封住了，所以你看到这个 graph 哦，是有两个区，一个区是斜线，一个区是横线。斜线是由这边呢是 ada perubahan suhu sepuluh darjah Celsius， 这个区呢是 tiada perubahan suhu，
所以如果你要考虑到整个过程呢，就要两个都用，一个是这边是用，这边是用 Q 等于 MC theta， 这边是用 Q 等于 ML 2啊，这是一，所以到最后我们 jumlah haba 写错了 jumlah haba 样 dibebaskan 就是等于 Q 1加 Q 2 OK。 所以你看，首先呢，它的解释，十度的水啊，需要十度的水，它需要先降温，降到零度，它才会有机会变成冰。所以有发生到温度的差别，我就用 Q 等于 mc 的大。而那个十度的水啊，十度的水起初是两 kg 的 ，OK， 两 kg 啊，所以就两 kg 乘以水的摩丹哈巴温度乘以本鲁潘舒护石单价。你就会得到这样多的热能已经被放掉了，但是哦，还没有完工，你知道吗？还没有结束，因为它只是到十度的水罢了，到这个阶段呢，只是零度的水罢了，它还要从零度的水变成零度的冰，所以零度的水要变成零度的冰，这个时候就要用 Q 等于 mL。M 依然是两 kg 的那个东西 ，L 呢就是用它的冰块的哈巴等度，哈巴本甘等度，布拉古兰巴基 ice，OK，、okay? 所以就是得到这样多肉。到最后呢，在这个整个过程，你总共放掉多少热能呢？就是拿前面的加后面的，你就得到这个才对。所以这个就是我说，这个就是我所说的。有一些问题不会单纯的只给一个状况，如果问题包含斜线以及横线的部分，两个公式都要用到 ，OK。所以啊，超时了五分钟，我也觉得我还已经不能再教更多哦，再教更多就超时很多了。所以你们的功课就只是我看一下，你们的功课是刚才交代的。刚才交代的这边你们的功课，以及这边这一面都是摩丹哈巴的 case， 摩丹哈巴灯度的 case。然后这一面呢，我看有没有容易一点的，有没有容易一点的？这个如果有我选到比较容易的，我会 send 去 WhatsApp 给大家。OK， 我会选题给大家，这两面呢不需要做到完呢。我会选题给大家，我已经教到哪里，我觉得你可以做的，我就会删给。我们今天就学到这边，有什么问题吗？没有问题的话，就谢谢大家出席，希望大家有学到东西。那么我们下个星期再见。记得去看那个录影啊，那个问题的，如果有播上去关于录影的问题，记得去看。好，我们就再见吧，拜拜。各自下线，再见。